既然证据充分，没什么好犹豫的，行动吧。是。这次偷看我手机，又是什么理由呢？一会儿不管发生任何状况，我们都要保证唐芷欣的安全。爸爸真的只是在关心你。关心？不是隐瞒我什么吗？我不会跟你一起走。你确定吗？徐队，监控录像刚拍到有辆车进入小区就开走了，康远德很可能在车上。你好，徐队。说，嫌疑车辆在滨海路附近跟丢了。什么？滨海路附近？对，那附近监控比较少，过了路口就跟丢了。继续监控。是。这条路下去只有轮渡码头跟货运码头，这两个地儿我们都派人守着了呀。消失的那个点附近还有什么？飞机工厂，徐队，飞机工厂。大宇，跟我上楼。走。大宇，大宇，走。大宇，上去。放开！走，别动。报告，进来。袁局，交管局发现了徐队的车，他们在追一辆黑色巴拉特，康远德就在车上。马上通知辛国良，让他派人赶过去。是。
出来！大宇，你不要有事啊！大宇，大宇，大宇，康远德，你现在涉嫌诈骗、非法放贷、领导黑社会性质组织以及故意杀人等罪名，什么情况你也知道，自己交代吧。唐氏集团从一个小小的渔业公司，发展到现在随城最大的一家集团公司，除了你们给我罗列的那些罪行，我就一点功劳都没有吗？康总，喝口水，清醒清醒。咱们现在在哪儿啊？该聊点什么呀？我挺清醒的，该说的我一定会跟你们说的。不过我想说，唐氏集团这些年也有很多钱是干净的，我希望到时候你们能把这笔钱清算出来。康总，就不要再试图拖延时间了，我们还是聊聊你跟唐文的故事吧。行，当年公司经营不善，我组织地下钱庄敛财，被唐文给发现了。这笔钱再接不上，资金链就断了，公司就完了，就败了，你懂吗？败了就败了，大不了从头来过。从头来，你说的简单，你可以从头来，我玩不起。犯法的事咱不能干，干了就回不了头了。唐文，脏你手了吗？没脏你手啊，你睁只眼闭只眼不就过去了？干嘛什么事都说得那么直白呢？这事我们没得商量。唐文，怎么着？你还想去告我呀？啊？你去告啊！你现在就去告！我不会去告你。对嘛，什么事儿咱好商量。来，滚！你去自首吧。所以他必须死。如果唐文不死的话，唐氏集团根本就不可能做到今天这个规模。如果你没领养唐芷欣，没拿到唐文的保险金，你拿什么发展公司呀？
你说的对。要这么说的话，我是得谢谢他，我还得感谢他，把欣欣留给了我。唐氏集团也算是龙头企业了，在我看来，唐总何必铤而走险走夜路？唐文说的对啊，很多事不能碰，也不能做。你一旦碰了做了，就不是你想抽身就能抽身。我们从一个小小的渔业公司发展到这么大的集团公司，靠的是什么？靠的是黑色产业链。一开始我在随城放高利贷，慢慢开始诱骗女大学生加入裸贷，到层层的催收，达到敛财的目的。大部分钱我都上交了，交给谁？我也不知道。他们过一段时间会联系我一次。后来，我让我的人伪装成高利贷团队，里外配合，专门去骗那些容易被感情和欲望冲昏头脑的男人，让他们付出代价。外号大姐的也是我的人，她负责找人转移这些钱。大姐，这次是10万，还是老规矩，干完活然后闭嘴。放心，咱们都合作这么多回了，不会有问题。辉煌地产是我让林兰去操盘负责的。规规矩矩赚钱，是赚不了大钱的。这个项目真正赚钱的地方在里面。这些都是唐氏集团的背后勾当，见不得人。但整条黑色产业链确实给集团带来了巨大的利益。我每天都在担忧啊，会不会有坍塌的那一天？我知道，这注定是一条沾满鲜血的道路。我不能放过任何一个有可能泄露组织机密的人。所以在景南死后，林兰生出叛离组织的念头，拿着钱威胁说要鱼死网破的时候，我就必须亲手解决他。因为只有死人，才能永远保守。没办法。那财务公司的老板宁远呢？也是我杀的。老板，景南一直对不上账的那笔钱，应该就是警方在防空洞查到的那笔钱吧？应该这样，账就能对上。你看，真不是我动了什么手脚。我们俩之间的那笔账，除了你之外，还有谁知道？绝对没有，您放心，都是我亲自处理的。景南的账对不上，我才紧急约的你。好，既然没有别人知道，那我就有办法了。公司很多钱很多账，都是他做的，他知道的太多了，这种人不能留。其实我就是你们要找的那个黑龙王。无双，袁局，大鱼怎么样了？放心，大鱼已经做完手术，没什么大碍了。那就好。另外，我也拿到了康远德的报告，报告上说他已经肝癌晚期了。那请问，康总从半年前开始向境外转移资产是为什么呀？时间不多了，我要死了，我是真的要死了，所以我必须要把这些事情都处理干净。
欣欣不知道这些事情，我也不想让她知道。我要把她尽快送到国外去。所以刚才我跟你说，我希望能把公司干净的钱清算出来，我想留给她，可以吗？出于我个人，我也希望，但是我现在不能答应你。欣欣是一个阳光、快乐的女孩，我希望她过上非常好、非常好的生活，所以她想跳舞，我就让她跳舞；她想当老师，我就让她当老师。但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她会喜欢上一个警察。我能说的都说了，事已至此，我只希望欣欣也好，大宇也好，他们不要被我牵连，因为这些事情跟他们没有关系。谢谢你们了。大宇，你醒了？知心，别乱动，静养。许队，抓住了吗？啊，当然。许队，啊，我们和好了吧？哼，吵个架还要吵半天啊！小屁孩，交给你了。都在吗？在。袁局，袁局，邢队。无双，出来一下。袁局，来。袁局，无双，这次任务完成的非常出色，省厅决定奖励2等功。无双，你真是带出了个好徒弟。谢谢领导。大宇呢？大宇呢？王大宇，红薯冬月太好吃了吧！你们要不要尝？大宇，过来呀！叫你过来呀！去呀！袁局邢队，由于你表现出色，这是领导奖励你的2等功。要珍惜啊！以前都是别人给我带，你很荣幸，今天第一次我给别人带，挺好看。继续努力。谢谢徐，谢谢师傅。
等我！你听过我的命令吗？你是个警察，你不是一个侦探，你不是一个人在战斗。你不想听命令以后就给我滚蛋！你觉得你是在保护我？你觉得这一切都是你在觉得，但我根本不需要这种保护，我需要的是你，把我当成一个合格的警察，一个真正可以独当一面的警察。你等一等。表现不错。徐队，我其实徐队一直想当他的徒弟，想当面说一声师傅。师傅，谢谢你。别闹。哎，年轻人嘛。园区不介意跟我们一起合张影吗？我是求之不得啊，我们这是蹭热度啊，是不是？哪有？您是给我们拍宣传照的那位吗？谢谢。来一块儿吧，来吧，大伙一块来，来，起来，来，看这里，1、2、3，茄子。上沾满了雾，茶杯还有3寸的温度，忽明忽暗的光线飘忽，是谁的迷途？记号已被涂改的模糊，足迹变成追踪的信徒，就在角落转弯的脚步，谁能看得出？谁能看得出？谁能看得出？一朵黑夜里的玫瑰，铺满真相的蔷薇，谎言正在摇摇欲坠，谁能在故事结尾？沾满了雾，茶杯还有3寸的温度，忽明忽暗的光线飘忽，是谁的迷途？记号已被涂改的模糊，足迹变成追踪的信徒，就在角落转弯的脚步，谁能看得出？谁能看得出？谁能看得出？一朵黑夜里的玫瑰，铺满真相的蔷薇，谎言正在摇摇欲坠，谁能在故事结尾？一朵黑夜里的玫瑰，铺满真相的蔷薇，摇摇欲坠，谁能在故事结尾？灰色玻璃上沾满了雾，茶杯还有3寸的温度，忽明忽暗的光线飘忽，是谁的迷途？记号已被涂改的模糊，足迹变成追踪的信徒，就在角落转弯的脚步，谁能看得出？小伟，师傅来看你了。这是大禹，我后来收的徒弟，他和你一样，
成长为了一名很优秀的警察。你们两个在哪儿呢？我们接到报案，你们现在立刻赶往现场。好的。师傅，等等我。快点，别磨蹭。